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狗狗。我们今天来说一下被我穿在衣服上的乌加伊 breath。这个衣服是我自己设计了啊，我把这个链接放在下面的信息栏里面，就只有北美地区能有啊。总之就是大家觉得好玩就买着玩吧。乌加伊 breath 我看比较常见的翻译呢是胜利呼吸法或者是猴式呼吸，其实都有道理。乌加伊 breath， 乌加伊这个词本身是梵语，它翻译过来就是胜利这个意思。然后，它在呼吸的时候确实要用你这个鼻子后面的喉咙这个地方来呼吸，所以你叫猴式呼吸法也没有什么问题。乌加伊 breath 是瑜伽体式，特别是在 Vinyasa 里面最常用的。我们这里说的瑜伽体式呢，就是我以前说的那个 asana。如果大家还不记得的话，去我以前那个瑜伽减肥嘛那个视频重新去复习一遍啊。然后乌加伊 breath 本身就是一种呼吸的练习，也叫一种 pranayama。乌加伊 breath 的好处呢，就是它尽量会让你的肺部扩张，你的腹横肌必须用力，你用力了之后，你核心就先热起来了，然后你腹横肌那一块就是乌利加那邦达嘛，你的核心热起来了之后呢，会对你后面做一系列的瑜伽有一个准备的作用，这样你动起来就不那么容易受伤。第二个好处呢是，这是一个非常深的呼吸，深呼吸能够让你在比较有挑战的情况下不那么容易慌，因为这个呼吸法的声音非常的大，非常的有规律，就像白噪音一样，就可以让你在压力非常大的时候呢，尽量把你的肌肉放松，但是把你的注意力集中起来。在这个方面确实非常符合这个瑜伽 mind body connection 这个概念。这个用法呢，我经常自己会在攀岩的时候用，就是有的时候在墙上已经觉得要待不住了，赶紧乌加伊 breath 一下，希望可以把自己救回来。再来说这个呼吸到底怎么做。首先呢，这个呼吸听起来是这样的。这样有一个像海浪一样的声音。先教大家两个取巧的方法怎么学，如果取巧的学不会，我们再去学那种一步一步来的。大家会打呼吗？就是这种声音。其实这个就和乌加伊 breath 差不多，都是用鼻子后面和喉咙来呼气，只是我们做乌加伊 breath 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把嘴巴闭上。你可以从打呼然后练到乌加伊 breath 的呼气。再教大家一个吸气取巧的方法，就是大家会学猪叫吗？就是这种声音。这就是乌加伊 breath 吸气的部分。如果取巧的学不会，我们这里再教一个比较正常的学习方法。第一步，首先坐直，把脊柱拉长，背挺直。这时候我们用鼻子吸气，然后用嘴巴呼气。呼气的时候一定要把嘴巴全部张开。呼气的感觉呢，就是你在玻璃上哈雾的感觉，像这样吸气，呼气。这时候你感觉到我这个呼气的声音非常大，对吧？这就要保持这个哈的声音非常大。我们这里练习5个，就保持一下这个呼气的感觉。把这个感觉找好了之后呢，下一步我们在呼气的时候，慢慢的把嘴巴闭上，并且保持那个呼气哈气的感觉。这
样你就能找到一个在嘴巴闭上也能够用喉咙后面来呼气的感觉了。找到这个感觉了之后呢，继续练习用鼻子吸气。吸气的时候，嘴巴闭上的情况下，尽量去找这个哈气的感觉。如果你这个呼吸的时候呢，感觉到你喉咙后面在用力，并且你这个大概腹横肌就是胃部这个地方在用力，你这个感觉就找对了。你一旦找到这个用喉咙后面呼气的感觉了之后呢，你可以用同样的地方来进行吸气，这就是一个无加一 breath。这就是今天的视频，下个视频呢教大家怎么去练一个看似非常牛逼的动作 A angle pose。祝大家每天都活力满满 ，Namaste。